咳嗽不停，老不好，咳起来呢就像没完没了，咳的喉咙都发痒，声音呢也嘶哑，甚至有时候咳的呢呼吸机都受牵连，肚子也会痛。这种感觉呢有很多人都特别熟悉。今天呢跟大家分享2个超级给力的止咳特效穴，让我们呢快速的摆脱这样烦人的咳嗽。我新开了一个田生理中医学堂的视频号，目标呢是带更多的学生教会他们用纯正的中医看病，帮助更多人。欢迎大家关注，推荐更多的学员给我。咱们普病论认为咳嗽是由于环境、生活、药物等多种原因呢引起我们呼吸系统微生态它这样的一个环境或者黏膜免疫屏障受到破坏，从而引发的一个咳嗽反应。那么第一个止咳嗽的特效穴是什么呢？天突穴也就是我们胸骨之间有一个凹陷胸骨上面这个小小的凹陷，然后呢用我们的手指、中指可以用中指或者我们大拇指指腹轻轻的揉按，揉它一两分钟，咳嗽马上就应该有好转。它呢能够宣肺止咳，而且还能降逆止呕、化痰散结。所以无论是感冒引起的咳嗽也好，还是小孩呢有咳痰咳得不顺畅，还是老人咳痰咳不顺畅，都可以试试这个方法。第二个止咳穴呢就是我们前面就讲过的大鱼际穴，也就是我们大拇指跟掌根之间的这块肉，小肌肉，可以用大拇指呢指腹揉按，稍微用一点力，一定要让它有这种酸胀感揉它1到2分钟。可以干什么呢？清肺息热，利咽止痛，对咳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这2个穴位简单易整，操作也方便，特别适合那些经常咳嗽的朋友，不妨试一试，说不定呢就能够帮你快速的缓解咳嗽。喜欢中医穴位养生的朋友，欢迎私信我。